好。是船长，有请我们的船长。好的，船长先介绍。总统好。采访的是总吨位4928吨，我们可以载客到580个人。那船上在距驾载这一个方面，我们有卫星定位仪，有卫星海图，还有雷达，还有重操作系统。那我们这个地方还有个夜视，最可爱的地方是在夜视镜，在下午的时候、晚上的时候都可以像白天一样大概看得到，还有热方面的追踪，所以可以看得很清楚。所以说，这个对安全上面没有问题。还有我们到后面有一些就是卫星通讯系统，在海上照样可以通信。所以说这条船算一条很安全的客船。